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花匠。香烟球呢属于沙漠植物，是比较耐旱一点的，在人们的普遍印象中是不可能水养的。这是我之前录制的一个视频，已经长出水性根的香烟球，长得是非常好的。大家有没有觉得比之前呢会大了一点？这盆香烟球呢，因为是在室外养的，水呢受到光照已经变坏，已经长出绿藻。下面我们要对它及时的进行处理，防止呢影响植物生长。清洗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直接用水清洗，或用手轻揉，把上面的绿藻给它清除干净。我们要慢一点，防止根部受损。瓶子呢，我们也要进行清洗。如果你的瓶子不脏的话，我们尽量也清洗一下，因为呢，里边瓶内会附着一些我们看不到的杂质或者是绿藻，也是非常容易污染水源的。清洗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往瓶中蓄水。水呢，我们最好是放置一天的水为好，这样可以去除水中的有害物质和可以使水达到常温，避免水造成铅球二次伤害。我们的水深呢，尽量以根部见水为好，铅球的球体呢，尽量不要挨着它的水面，这样可以防止球体腐烂。水呢，我们则要每周换一次，这样可以增加水的鲜活度，有利于仙人球的生长。因为仙人球呢属于喜阳光的植物，但水质见光容易变坏，所以呢我们要把它放到明亮的地方，又要避免太阳直射，这样可以使它的水质保持更长时间的清澈。在换水的时候呢，我们还要往里边滴入少量的营养液，这样可以提供它所需要的营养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下方关注。我是小花匠，拜拜。